在这个长荣海运的部分啊，想起了当年那个荣耀我记得那时候好多少年股神，然后他们买15到18块没有卖的，或者说在高点附近下来开始卖的。我觉得这是一个传奇啦，因为过了3年之后呢，它今天还原全息是突破了2021年的新高了。这3年有坚持住了水手们，全部解套哦。连233大学长是233大学长毕业了。另外海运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啊，近期这几个因素啊，罢工、川普上任之后，是不是缓解了战争的这个紧张气氛？再加上油价近期在相对低档，货柜航运的这个费用啊，不会拉起来。现在是不是第3、第4季反而是一个相对高点？股价现在是很兴奋嘛？那拉起来会不会是水手们下船的时候啊？有可能哦。这是另外一层思考啦。